丫头，你在干什么呢？我在给这几天妞妞有点咳嗽，我给她做个秋梨膏。秋梨膏止渴吗？秋梨膏能润肺止渴。先切点大枣。这是我买了5斤的梨，然后这梨是6块钱1斤。我去买雪梨没有买到，这是皇冠梨。这梨洗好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去皮儿。我们把去了皮的梨用擦子擦一下。教大家一个小妙招，用这个东西啊插进去，然后这样防止擦着手，特别方便。这个梨呢，虽然有点贵，它梨核小，籽儿多。把擦好的梨汁放锅里煮。我们在煮的时候，把里面放上2块老冰糖，放上1把红枣，1块小姜，再放上2个罗汉果，这罗汉果要敲碎。这在熬梨汁的时候呢，一定不要加水啊。过一会儿，这个梨呢，这梨汁就下来了，开始下汁去了。我们这样一直煮，煮到这个梨软烂，把它煮到软烂，关火凉透，待会儿过滤一下。我们找一个干净的包袱，过滤一下梨汁。用包袱过滤的比较干净，没有梨渣。过滤好之后，我们再下锅继续熬。再加上3克的贝母，这贝母都擀成面了。贝母是什么呀的？就是川贝。把梨汁熬到透明状就好了。这样呢就可以了。用了30分钟，我们可以趁热把它出锅了。我们趁热把它灌进瓶里。5斤梨就熬了这么一点儿，趁热把它密封起来，这一冬天就够喝的了。